被租借到海外20年的大熊猫丫丫，今天4月27号回国了，这是让国人欣喜和高兴的一件事情。可是看到丫丫的样子后啊，我们很多人都高兴不起来，甚至有一阵阵的心酸。2000年出生的雌性熊猫丫丫和98年出生的雄性熊猫乐乐，在2003年的4月份，以友谊使者和打工者的双重身份，被公派到了美丽国。这一对熊猫伴侣啊，在海外备受游客的喜爱。接受饲养的美国孟菲斯动物园的管理人员说，丫丫和乐乐是全球最受宠爱的两只动物，他们在海外经受了10年到期再续住10年的签约经历，如今20年期满，该回归祖国了。可是就在回国倒计时的日子里，25岁的熊猫乐乐于今年的2月1号在睡眠中不幸离世，永远地离开了祖国。而他的伴侣23岁的熊猫丫丫今天带着一身疲惫，老态龙钟地回国了。他完成了使命，结束了20年的打工生涯。这不是衣锦还乡，也不是荣归故里，他是落叶归根，是回家养老。看到他这样的身躯，这样的毛色，哪一个国人不为之心酸动容？友谊传播完了，打工任务结束了，可是留给丫丫和乐乐的又是什么呢？如今我们的祖国综合国力如此强大，我们不需要这样的文化交流了，再也不想看到我们的国宝去别人家的橱窗里展示，更不想看到可爱的大熊猫变成了流浪猫的样子。网友们，你们是不是也是这样想的呢？欢迎到评论区大家都来说一说。最后祝愿回家的大熊猫丫丫在祖国温暖的怀抱里早日恢复健康，重现它该有的可爱模样。